师傅，多大的人了呀，还这么不修边幅？还有吗？别动。 等你回到天界记起一切，还会在意站在你面前的这个人吗？师父，这是送给小祥的吗？嗯。你刚才的回答，为师都听到了，为师准了。师父的意思是。 愿意让小祥一直陪着你了。以后行事啊，不可以这么莽撞啊。嗯。万一师父不在你身边，更要谨言慎行，好好的自己照顾自己。师父不是答应过小祥，要一直跟小祥在一起吗？为什么还会不在小祥身边啊？师父是说万一，万一师父……不会的，小祥会一直陪着师父的。 我们一直在一起。那你答应为师，一定要好好活着，不管发生任何事。嗯。无怨无悔，拼尽全力的无畏多珍贵，用心体会。 时间会证明选择。师父不想让你知道有关玲珑心的一切。希望你能替为师好好活着。为什么我的心跳得这么快？绝不放手，我也不回头，有你陪我痛又算什么？穿越时间。 真的，都是真的，师父，小祥愿意把心给你，你要吗？我。那师父愿意把心给小祥吗？ 小祥，小祥。
终于消失了。师父，你的手。方才为什么舍命救我？师父有危险，小香当然要救啊。本座还不需要你一个小仙子祭祀三分舍命相救。师父，你这是什么意思啊？还记得师父之前说过什么吗？那你答应为师，不管发生任何事，好好活下去。我的爱你明白，古老的故事还在流传，因果循环早有记载，命运的红线交织牵绊，连接曾相遇，生有玲珑心之人，这二人唇齿相接，若心脏发光，便为真爱，可以开启转世之法。前世的夙愿若未圆满，就重来。悲欢镌刻在脑海里，几世的轮转，苦乐都与你作伴。重逢并不是偶然，是我为你而来的勇敢。我的爱。是只为你存在，我不怕命途多舛，只怕与你失散在人海。我不管对错黑白，你是我心中唯一答案，哪怕谁笑我极端，这是我情愿心甘。梦醒的时候心跳慌乱，是你受伤在我耳畔。师父，你不要离开我。前世的夙愿若未圆满，就重来。这一次悲欢镌刻在脑海里，就当是本座苦乐与你作伴。还重逢并不是偶然，是我为你而来的勇敢。我的爱你明生生世世只为你存在，我不怕命途多舛，只怕与你失散在人海。我不管对错黑白，你是我心中唯一答案，哪怕谁笑我极端，师父，只是我情愿心甘。你醒醒，小翔，
我与仙君下凡历劫三次，经历了那么多事情，若是因为这些事儿，我就误会了你的话，那我岂不是太笨了？虽然不知道我们为什么是同源元神，但我知道仙君绝对不会害我的。仙君把玲珑心给我，不只是为了治愈我的心疾，也是为了修复我的元神。 这才是我应该做的，因为我绝不能看着你为我牺牲啊！可是仙君要与魔头战斗，还要守护六界苍生，若是元神无法修复的话，沧海复生，那该怎么办呀？若是要牺牲自己最心爱的女子，才能拯救苍生，本座还算什么战神啊？可是，肯定会有办法的。 相信我，本座出宫，以麒麟族之名，召战星元神之力，护我所爱之人。护神咒，失败了。我，是什么护神咒啊？是我麒麟一族代代相传的家族传统。若是认定一个人作为终身相伴的爱侣，那便可以在他的元神之上种下独有的护神咒。这原本是我为你准备的神辰礼物啊。 兴许是仙君元神受损，所以才……哎，没关系的，我已经很感动了。那也不行啊，必须给你种下护神咒，确保你元神无恙，这样才能让我安心与你下界历劫。我再试试。哎呀，好了，仙君难道就不想知道我许了什么愿吗？我的愿望就是可以天天和仙君待在一起。 像今天这样无忧无虑，相依相伴。还是要祝你生辰快乐。仙君，你来了。胡闹！仙君，我们已经回来好几日了，可一直没有见到老李，我有种不祥的预感。本座一旦查到李天王的消息，会立刻告诉你。我当然也希望老李只是下界游历，可他若是遇到不测。 我们多耽搁一分，他便多一分危险啊！好了，别动了啊！你先到本座身边来，到底如何，我们再商量。若是情形倒过来，老李也会愿意为我冒险的。仙君，这次。 就当陪我任性一回，萧云，疼，哎呀，好疼啊！ 手怎么像个男人呢？哎呦！仙君，祥云。
听好了，等你班师回朝的时候，记得回来喝本公主酿的海棠花酒。听到了没有？听到了没有？听到了没有？听到了，愁死了。什么话想说就说吧，别憋在心里。此去前线，魏国的兵力是齐国的数倍，你要万分小心啊。我知道。哦，对了，还有镇远大将军，他是太后的人，一定会对你处处提防，你也要小心。我知道。现在大敌当前，镇远大将军虽然与皇帝有所隔阂，但毕竟是齐国的将领，保家卫国才是首要责任。还有欣然，我已经派人看着他，别太担心了。将军，该启程了。走了，别送了。这个你随身带着吧。只是历劫，即便你战死沙场，主公也不过是回到了仙界。可是为什么我还是这么舍不得？我等你回来。主公，我欠你的海棠花酒算是补上了。等你班师回朝的时候，记得回来喝本公主酿的海棠花酒。嘿，我等你回来。主公，这一次我必须先走一步，你一定要好好的活下去。小云，我只能帮你到这儿了，剩下的就只能靠你自己了。这一次，你一定要好好的活下去。